我现在在 Bournemouth，然后我会在这边大概住个一段时间，所以我就想说，我来拍个 vlog， 可能会介绍一点美食啊，或是一些景点，或是一些生活上的琐事。因为 Bournemouth 就是一个海边的度假村，你看，海边就在这里，然后我们就在这里，所以是一个很漂亮的城市，应该是吧？我来了这边几天，然后那边就是海边，大概走路只要5到10分钟而已。然后我们过几天会去。那我今天这集呢，就是要开箱一个阿西亚布的一间餐厅，那就跟着我出发吧。这是 menu， 我们点了一个 Hawaii 的 sunrise 跟一个 protein berry overnight oats， 然后它这边也都可以加点。点完餐才发现它原来还有 smoothie 跟一些果汁。啊，我们点的来了，这是我点的 Hawaii sunrise， 它里面我有多加了阿西亚进去，因为它原本是没有的。然后这个是 protein berry overnight oats。它这个是有点像粥的，然后我这个就是有点像是阿西亚，所以两个是不一样的。看起来都好好吃哦。刚刚已经吃完了那个水果店了，还蛮不错吃的，小小一家店，但是挺好吃的。然后最近 Bournemouth 的天气都一直下雨，应该是全英国，所以呢，帽子就是一个很好的选择，因为就不用撑伞，也不会淋到整个头顶都是水这样子。那我们今天还有第2个站，我们要去 Burger King 点它的一个餐点，那我们就继续看下去吧。昨天在 IG 上看到 Foodie， 他说国外一直有了鸡薯条，在台湾也要有。然后我就想，他说我在英国没有吃过鸡薯条，我就看这里的 Burger King 居然有鸡薯条，超可爱的包装，超吃。还有个酸甜酱酸辣酱 sweet chili sauce， 是薯条的形状的鸡块，但是它的包子很好吃，可以来吃吃看。我们刚刚吃太好吃了，我们再买20个回去，然后点这个 sweet chili sauce 很好吃。好棒哦！这里。下大雨日常。然后我们带着伞。刚刚下大雨，然后我们买了那个 Burger King 的20个 Chicken Fries 回来，但是呢，20个的话，它就是用这种纸盒装，它没有用那个小鸡的包装，但还是很好吃。这个酱真的是超级配的，买这个一定要配这个。我们要继续吃咯，拜拜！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咯，下一集影片见。上面的风景太漂亮了。